小时候大家都叫我乌龟，因为我做什么都慢半拍。不知道为什么，连手表都比人家慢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秘密。他应该不记得我小时候就认识他了。你好，每天比别人多了几秒的时间，10几20年下来，我们会比别人多1天的利息。一天不见了。那有没有少一天的？小琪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，我的秘密基地。你不要离小琪太近哦。情人节快乐。有人说，人生是由许多回忆组成的，谈恋爱就是在创造回忆。他的回忆有你，你的回忆有他，那是最好的。你知道哪里拍的吗？你到相片内面的妹妹啊。